各位钓友好啊！我来给大家看看这款秒战斗沾上各种窝料入水后的一个状态。我们先给它挂上钩子上，这是一款8毫米的，挂上关东1号钩。这款全能秒战斗它是软体的，可以随意修剪它的大小。你看，我们得给它剪一下，你觉得大了，你可以修剪小一点。我们放在水中，给它沾水3到5秒钟。沾水后，我们可以沾上缓冲颗粒、麻团缓冲颗粒，放入水下看看它的状态。入水后，颗粒会缓缓下沉，慢慢脱落。我们还可以沾上这个原糖大颗粒，放入水中。入水后，颗粒也是慢慢的脱落。你如果抖动一下，它就脱落的比较多。这样的话，这个状态是非常不错的。鲤鱼非常爱吃。如果我们钓鲫鱼的话，可以沾这个9米，看看9米的这个状态。入水后开始会脱落一层，然后的话，你随着抖动慢慢脱落，这样诱鱼效果非常不错。这个全能秒战斗非常适合一些新钓友、不会开饵的朋友，它上手非常简单，非常方便。而且你不用担心浪费，像我们开的撮饵、拉饵，你用不完的话就会浪费了，这倒不会。所以说这种钓鱼非常方便，让钓鱼变得简单化。如果你觉得还不错的，大家帮我双击屏幕点那个小红心。喜欢钓鱼的朋友，大家可以点个关注，上方红心记得一定帮我点亮下。感谢大家支持，感谢观看。